一条与心爱之人的定情手链，他竟不惜以生命去守护这个东西。当俊秀在看到杜西的那一刻，也不顾一切地冲上去追在他的车后。俊秀不知道怎样才能挽回杜西，他也只能由着自己的心。等杜西从后视镜看到俊秀，他也惊讶不已，一时间不知如何是好，只能不停地往旁边看去。这一瞬间，杜西想起了自己还没和俊秀在一起的时候，那时候的俊秀也是像这样追在车旁拼命地奔跑。杜西不想心软，他一脚油门踩了下去，本以为这样就能够不去想他。可当杜西再次看向后视镜，俊秀的身影竟消失不见的时候，他开始慌了，自己脑海中也浮现出曾经俊秀在路边伤心流泪的画面，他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，一把将车停在了路边。杜西慌张地往回跑去，终于在拐角处看到了在原地发呆的俊秀，两人对视着，杜西也缓缓地走向了他。이러는 건 예전의 공준수 같아서 새롭게 시작해야 하는데 어떻게 해야 하는지 모르겠어서. 나도예요。杜西缓缓地伸出了手，俊秀也彻底破防了，他露出了久违的笑容，接着伸出了自己的手。공준수입니다。这一刻，杜西终于释怀了，他们也仿佛回到了最开始认识的时候。俊秀将杜西送回车子旁，杜西也邀请俊秀明天开始来公司上班。等杜西坐回到车内，他问起俊秀什么时候会再次给自己戴上手链。俊秀笑了笑，要是我们开始恋爱了，就不会让你等太久的。经历了重重难关，他们也终于再次开始了恋爱。晚上，两兄弟坐在公园谈心，俊秀心里万分感慨，妈妈去世后我们可以走到现在，真是像奇迹一般啊。他很开心，也很感谢。俊秀告诉贤熙，虽然你总觉得是你抢走了我的10年，但如果没有这10年，我也不可能遇见杜西。贤熙望向了天空，他也陷入了沉思之中。第二天，贤熙来到工地餐厅吃饭，竟然看见了正在干活的朱茵。原来就在半个小时以前，朱茵跑来这里苦苦哀求老板娘能够让自己留下来做事，她不要工资，只想单单纯纯的当个志愿者。贤熙看到她也十分头痛，她装作不认识朱茵坐在一旁，可朱茵却超级热情的喊着饭菜一会就来。端着菜的朱茵因为穿着高跟鞋，刚出来竟就一个不小心绊倒了自己，饭菜散落一地。贤熙本想上前，却还是停住了。老板娘出来数落着朱茵是个不会干活的大小姐，朱茵尴尬地说自己会收拾干净的，接着直接拿手清理着地上的饭菜，让一个从没做过粗活累活的财阀千金做这样的事情。贤熙也十分心疼。朱茵就这样一直等到了贤熙下班，她在旁边喋喋不休地找着话题，撒娇地说着自己刚刚摔倒时磕到的手臂到现在都还在疼着。나 자신조차 사랑하지 못하는 놈입니다. 그런 내가 누굴 사랑할 수 있겠습니까? 나 같은 놈한테 계속 무시당하면서 자신을 초라하게 만들지 말아요. 朱茵上前拦住贤熙，她不觉得卑微，只要能够让我继续爱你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可就在这时，朱茵的妈妈来了。妈妈问朱茵在做些什么。以前贤熙最值得炫耀的就是做检察官，现在她不做检察官，在这里干活，你还跟过来干什么？朱茵让妈妈不要再说了，可贤熙却认同了她的说法。她说自己对朱茵没有别的意思，让朱茵妈妈将朱茵领回去。 현석씨! 못 들었어? 너한테 아무 마음 없다잖아. 현석씨 마음 하나 돌리는 것만으로도 힘들어 죽겠는데 엄마까지 이래야겠어? 等贤熙晚上回到家，竟然发现自己的卧室被娜丽好好的布置了一番，房间里放满了各种娃娃和卡哇伊的东西，甚至连被单都冒着粉红色泡泡。娜丽骄傲地炫耀着自己的成果，哲修也忍不住拿起床上的娃娃。 이건 너무 나리 취향 아니야? 우리 막내가 작은 오빠를 위해서 용돈 탁탁 털었댄다. 그러니까 큰 오빠랑 차별한다고 삐치고 그런 게 없기다. 贤熙十分感动，可就算是这样，她的脸上也始终看不见笑容。布置完小哥哥的房间，娜丽也带着一堆好东西来到了俊秀的办公室。她精心布置了一番，同事们也羡慕不已。看看这一桌子可可爱爱的小公主风，俊秀也露出了宠溺的笑容。忙完之后，娜丽也来到了朱茵的办公室，她为自己之前在婚纱店冲朱茵大喊大叫的事情跟她道歉，也问起朱茵对自己小哥哥的心意。朱茵说自己是去地狱走了一遭的人，不管贤熙对自己怎么样，她都不会放弃的。 저도 옆에서 지원 자격 열심히 할 테니까 힘내세요. 진짜? 야, 진짜 기운난다. 于是这天，朱茵又来到了工地食堂干活，她满脸笑意，还
还特意给贤熙的菜加了很多的肉。可离开时，朱英竟看到贤熙的手臂受伤了，她慌里慌张地跑了过去关心她的伤势。工友们也忍不住笑起朱英一看就不是在食堂干活的姑娘。贤熙尴尬地将朱英拉到一旁，求她不要再来这里找自己了。朱英再也控制不住，她崩溃地拍打着贤熙，希望贤熙能够放声大哭，将情绪宣泄出来，这样自己就可以像以前一样安慰你了。 네가 울지 못하고 참고만 있으니까 내가 아무것도 할 게 없는 거 아니냐고. 아무것도 해줄 수 없는 내가 얼마나 한심한지 알기나 해? 맞습니다. 신주영 씨는 나한테 아무것도 해줄 수 있는 게 없습니다. 그러니까 제발 내 앞에 나타나지 말아요. 朱英心痛不已，自己究竟该怎样治愈贤熙的伤痛？与此同时的公司内，王会长也得知李律师竟持有大额股份，成为了集团的大股东，而他也通知了所有理事，要在明天召开紧急股东大会。